今天上午在台北市开幕的美国工商业机械用具展览会，这一次是第2次。在展览会开幕之前，今天上午中外贵宾包括原副总统、蒋副院长以及政府的官员和工商界的人士都先后到达了会场，受到了美国驻华大使马康卫和美国商务部官员的欢迎。马康卫在致辞时候表示，这一次展出的18大类机械用品都是最新颖、最优异的工业产品。他希望这项展览会能够对我国的工商业以及机械工业的发展有所贡献。原副总统认为，这项展览会对于两国工商界的合作必定有很大的帮助。随后，原副总统和马康卫大使在鞭炮声和掌声中为展览会剪彩，于是展览会揭开了序幕。原副总统并且在美国大使马康卫和他们商务部官员的陪同之下，参观了展览会的每一个摊位。这次美国工商业机械展览共有51个美国厂商参加，展出的东西以计算机类和应用机械类为最多。但是这项展览只邀请我国工商界人士参观，一般大众因为受场地的限制不能够接待。这项展览一共是6天，到下个月5号截止。